从前，在一个遥远的王国里，有一只叫做彩虹的小鸟。彩虹的羽毛闪闪发光，每一片都拥有不同的颜色，使它成为森林中最瞩目的生物。有一天，彩虹发现了一个神秘的魔法花园。在花园里，各种奇异的植物散发出迷人的光芒，而一位叫做艾莉亚的小仙女在那里守护这片神奇的土地。艾莉亚告诉彩虹，花园中的每一朵花都拥有特殊的能力，可以帮助需要帮助的生物。于是，彩虹开始冒险，收集不同花朵的魔法力量，帮助森林中的动物解决问题。途中，彩虹结识了一只机智的狐狸、一只勇敢的熊和一只可爱的兔子。这群伙伴们一起克服了许多困难，并建立起深厚的友谊。最终，当所有的花朵的力量都被集结在一起时，彩虹和他的朋友们发现王国中的所有生物都变得更加和谐。艾莉亚感激地对彩虹说：“你的善良和勇气将这片土地变成了一个更美好的地方。”从此以后，彩虹和他的朋友们成为了王国的守护者。每当有困难出现时，他们就会聚集在一起，用花园的魔法力量为大家带来希望和幸福。